女舞台出现之前就已经红遍三湘大地了。而对于年终的她来说，实际上时间也非常的紧。但是她受到我们的邀请，听说我们是一个慈善晚会，她是推掉了所有的商业活动，特意从北京赶到了我们今天第9届公益春晚的现场。所以呢，我建议大家用最热烈的掌声和尖叫声，有请超女张亚飞给我们带来她的第一首歌《我是一只小小鸟》。大家好，我是一只小小鸟，会唱吗 ？Please join me, OK？ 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像一只小小鸟，想要飞，却怎么样也飞不高。也许有一天我栖上了枝头，却成为猎人的目标。我飞上了青天，才发现自己从此无依无靠。每次到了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总是睡不着。我怀疑是不是只有我的明天没有变得更好？未来会怎样？究竟有谁会知道？幸福是否只是一种传说？我永远都找不到。准备好了吗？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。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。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请后面的朋友把你们的手借给我好吗？ Put your hands up, thank you. 谢谢上面的朋友，嗨！所有知道我的名字的人啊，你们好不好？世界是如此的小，我们注定无处可逃。当我尝尽人情冷暖，当你注定为了你的一生燃烧，生活的压力和生命的刺哪一个重要？一起来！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呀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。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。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
是第一次来到圣地亚哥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对这个城市的印象是不是特别好？太美了，太适合居住了。但是你受邀来到我们这个活动，之前有没有想象过？因为我们是一个这个慈善组织的一个公演，所以现场的条件可能不像你平时在台里的舞台上，或者是那种灯光闪烁的舞台上那么鲜艳。我觉得这里已经非常好了。我从来，因为这是我第一次来美国，我从来没有想象过我可以在美国的舞台上表演，然后还面对这么多来自我中国的朋友们，甚至还有我来自湖南的老乡。我想跟大家打一声招呼，你们好吗？谢谢。你应该用湖南话跟湖南老乡打个招呼啊，在座的湖南的老乡，你们好。有这么多湖南人？对，有蛮多的。听到这样的问候，肯定感觉非常的亲切啊。亚飞今天特意把第一首歌选的是《我是一只小小鸟》，我觉得也特别的形象，就好像在形容我们帮助的那些小朋友一样，他们都是亟待飞上蓝天的小鸟，需要大家的帮助。这是不是也是你特意选这首歌的心思所在？对，因为这首歌我特别喜欢，它是翻唱的一个经典的作品，我相信能够引起大家的共鸣，要帮助所有的人，让他们都能够振翅高飞。我觉得很难请到亚飞来到我们这个晚会的舞台啊，所以呢，肯定要继续请你留下，给我们唱第二首歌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舞台留给他，谢谢。我英文没有特别好，我不知道现场是不是还有很多来自美国的朋友。So American friends, good evening. Thank you. The next song I'm going to sing is a Hunan local song named 彩槟榔，送给大家。谢谢。在场朋友加入我，上朋友。高高的树上结槟榔，谁先爬上谁先尝。谁先爬上我的谁先撞。上面两彩槟榔，小妹妹提篮抬头望。地图又像呀，它又美，它又壮，谁人比它强？赶来叫声我的娘呀，青山高呀，流水长，那太阳一灿，那归鸟儿在唱，叫我俩赶快回家乡。地图又像